诉他，我们是小鸡小鸡不好惹。哇哦，小鸡们好厉害呀，快快快，演出开始啦，快点快点。是呱呱看到小鸡没？少废话，快给我扇风，热死我了。好的好的。是呱呱，这次我们吃什么鸡啊？是呱呱，吐鲁番有什么特产鸡吗？嗯，还是自己查一查吧。吐鲁番有三大鸡：烈日烧乳鸡、燃石功夫鸡、土炕爆肥鸡。实在太好了，吐鲁番的土块都能煎鸡蛋，小鸡跑到这儿看他们热得快不行了。嘿嘿嘿，这次可以直接煎烤鸡吃了。胖乎乎，这次我们鸡都吃定了。哇，香嫩多汁又松软的土块烧鸡，叫你山峰又在偷懒。不是讲好了我找鸡你山峰的吗？抓到小鸡再看食谱也不迟呀，笨蛋。我下次再也不敢了，快去抓鸡。瘦高高，等等我。我走不动了，这地方热得实在受不了了，先休息一下吧。万万没想到火焰山那么热的。水也喝完了，等一下我们都得变烤鸡了。不是吧，你全都喝光了。我也没办法，天气那么热。又是黄鼠狼，怎么办？快跑啊！瘦高高，小鸡跑了。四代祖先保佑，这次一定抓到鸡，快追。站住。嗨哟，还有呢！师傅机丁，你们先走，我来对付他们。小龙，小心点！哼，金小龙，这次先把你烤了。胖乎乎，机会来了！是，金小龙，束手就擒吧，把你做成燃石功夫鸡。哼，不就是一个着火的木炭吗？嘿哟！嘿嘿，这可是太上老君的炼丹石。你们两个坏蛋，请正啊，燃烧吧！看你还敢骚扰我们！小龙和鸡丁都跑哪儿去了？地上这么多玉米也不过来帮忙捡一下。嘿嘿嘿，我发了玉米，我来啦。前面挖了那么多坑，我就不信你踩不中。瘦高高，你这招请鸡入瓮实在是高啊。我瘦高高的智商那可是无人能敌呀。熊大鸡乱跑什么呀？熊大鸡师傅，熊大鸡，啊哈，又一个，嘿嘿嘿，这是最后一个了。怎么样啊？马上就能吃到鸡了，嘿嘿，胖乎乎，我们上。到手了，我这是怎么了？熊大鸡，你就等着进我们的肚子吧。黄鼠狼，让我出去，让我出去，让我出去啊！鼠哥哥，我们要怎么吃啊？这里这么热，我们就来个焖鸡，怎么样啊？好啊，好啊！金小龙，原来是你们两个坏蛋。你们把熊大鸡弄到哪里去了？
没见到我，我们只是路过的。小龙，救我！胖乎乎瘦高高，哟！好了，我们还是快走吧。好冷啊，怎么这么冷啊？白天热得像火炉，晚上又冷得像冰窖。都走了这么久了，我又冷又饿，能不能找个地方躲一下呀？啊，喂，琪琪，小龙，等等我呀！好冷啊，树高高，走了这么久都没有见到小鸡，我又冷又饿，能不能过会儿再抓鸡，先吃点东西呀、啊哎、笨蛋笨蛋，就知道吃，我让你吃。大鸡快走啦，我好冷，我不走啦、小鸡啊！黄鼠狼！小鸡，原来我们之间的距离是这么的近呢、啊！胖乎乎，我们去！哟！可恶，又是你们俩！哟！肌肉和你拼了！哇，小龙太棒了！难道今天就这样失败了吗？胜利果然站在我们这边！站住！别以为那么简单就能打败我们！师傅机兵，你们先走，我随后就来。好呼呼，准备发射！有！你们这种小网就可以困住我？嘿嘿嘿，能抓住你，就能用法宝对付你。无敌小强，去吧。还好附近有这个破炉子。这是？就用这个炉子把你们做成烤鸡。小龙，小大鸡，快醒醒啊！叫是没用的，就算是神仙也救不了你们了。哼！终于要吃到鸡了，我终于要成为真正的黄鼠狼了。要完蛋了！难道这里是炼丹炉？那这个是古人炼的仙丹？仙丹这么小有什么用啊？可别小看它，吃了它会让我们变得威力无穷，我们有救啦！真的？快好了，瘦高高，我好像闻到烤鸡的香味了。烤鸡，熟了吗？不是吧，煮熟的小鸡也会飞？仙丹的威力太大了，刚才那么折腾把我累坏了。明明就是自己懒，关仙丹什么事儿啊？好了好了，快点走吧，我们比赛，看谁先到前面的山顶。青春啊，燃烧吧！小龙，等等我。我才不稀罕跟两个小毛孩子争什么第一呢，
一边走一边欣赏沿途的风景，多好呀！现在懂得享受生活的年轻人真是越来越少了。哎，瘦高高，我们什么时候才能吃到美味的鸡料理呀？胖乎乎，别哭，会有那么一天的。快快站起望远镜，看着可别眨眼睛，热气就轰隆隆这么里，这是最冒险的party。爱冒险的伙伴们来 happy， 我会手忙地抓住一道霹雳，想跑我一定要抓到你，挺起胸别再犹豫，在大草原上驾驶着轰炸机，睁开眼这是哪里，正待在金鱼肚子里，我看到了，以后不要总是说这些没有意义的话。那什么才叫有意义啊？对于我们黄鼠狼来说，抓鸡就是最有意义的事儿。四代祖先保佑，这次一定抓到鸡。走，抓鸡去。抓鸡是有意义的事。瘦高高，等等我。
这儿的风景真美。哇，是啊是啊，小龙、小大鸡，过了这座桥就到大石林了。哎，你看，就在前面。哇，好清澈，好漂亮啊！走，快过去。哇，好高啊！这要是掉下去，我不敢走。别怕，我们先走。是啊，师傅，你看桥挺稳当的。喂，我怎么办呢？这个……哇，好漂亮啊！走，快去看看。他们走了。嗨，哥们儿，遇到难题了？太高了，我不敢过去。那就别过去了。嗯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要在这边吃了你。啊，老鼠狼！没错，正是我们。现在就你一个人，你还是放弃挣扎吧。这次做什么鸡呢？时光烤鸡。赞成。不要过来。不要不要。觉悟吧。等等啊，那个，你要是再过来，我不小心就会掉下去的，这样你们就没得吃了呗。说的有道理呀。要不就让他先过去，我们再追他。我看行，咱们还不怕这笨鸡。好，你过桥之前我们不会追你的。说话算数啊。你自己小心点。终于过来了。快过去呀。开餐了。我肚子很饿，你给我快点，你要是不下去，我就要来帮你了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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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冲动啊。我们不过去，你小心点小心点。你们不能骗我。当然当然，你可是我们的食物呀。他要是不下去，这可怎么办呢？不过这样也不是办法。对了，让你吃我，炸飞你们！要不我们趁他不注意，偷偷溜过去。他过去了，追！嘿嘿嘿，拜拜！别跑，不会让你跑掉的。呀！哦耶！哇，好美的石林呀！我们赶快过去看看。这里的石头形态各异，惟妙惟肖的。是香蕉石。看那边。哇，我最喜欢大玉米了。要是真的就好了。哇，好大的玉米呀。专心抓鸡。是黄鼠狼啊。救命啊，救命，站住，救命啊，救命救命啊，小龙救救我。小大鸡，不要怕他们。熊大鸡，你就像个懦夫。你们说什么？想当年我的鸡飞蛋打拳威震四海，说我是懦夫，我用石头扔你们。我们站着不动，你也扔不准。差一点点。黄鼠狼，有种别跑啊！嘿嘿，原来跑到这边来了。瘦狗狗，我们这次怎么行动啊？嘿嘿，有了这把神斧，天不怕地不怕，我们吃饭。中啊！小鸡哪里逃？黄鼠狼，是不是还想被我师父的石头砸呀？我用这把神斧直接把你们劈成肉丝。先吃我一斧！嗨！
这可是神仙造石林时留下的神斧。船，我们下去把小鸡捞上来。应该就在这儿了。嘿嘿，嘿。看你往哪儿跑！挡住了。我刚刚打中的不会是真是太累了。哎呀别笨手笨脚的，小鸡们我们来了。红鼠狼找的我们好苦啊，不过总算找到了。怎么说我们也是堂堂的男子汉，我以后无法忍受你们黄鼠狼对我们小鸡正常生活的干扰了。今天我就要在这里把你们打败。熊大鸡师傅认真起来了。熊大鸡师傅，紧紧跟上。想跑？站住！站住！给我站住！小鸡，逃跑是没有用的，乖乖束手就擒吧。快跑啊，小龙！你们一个也别想逃掉！你们竟然敢打我熊大鸡师傅，不可饶恕！熊哥哥，我们最好现在就离开。谁都别想离开！想跑，我一定要抓到你。挺起胸，别再犹豫，在大草原上驾驶着轰炸机。睁开眼，这是哪里？正待在鲸鱼肚子里。熊大鸡还有小鸡丁，
诉他，我们是小鸡小鸡不好惹。哇哦，小鸡们好厉害呀！快快快，演出开始啦！快点快点。抓鸡，一二三，怎么回事啊？我们被绑住了，还抓不抓鸡呀？当然抓了，笨蛋，放我出去，我要抓鸡，我要抓鸡。我好像听到黄鼠狼的声音。别动。你是谁？来这里干嘛？我叫鸡兵，想来体验一下你们枪族小鸡的生活。我没有恶意的。先放下手上的武器，再慢慢转身。这不是什么武器，这是游戏机。你真的是枪族小鸡吗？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是的，我是枪族小鸡，我叫小安，欢迎来到枪族部落。那我可以参观一下你们的部落吗？当然可以啦。哇，太好了，那我们赶快走吧。居然还有个枪族小鸡。有两只小鸡。我们家族还从没吃过枪族鸡呢，那我们就是第一批吃枪族鸡的黄鼠狼啦。胖乎乎，我们抓鸡去。好嘞。动作不错嘛，好，装备齐全，可以去狩猎喽！太好啦，可以去狩猎喽！狩猎呀，你们一个都跑不了。黄鼠狼！又是你们！快跑啊！没中！吓到我了！有射击，我也来。哎呀，痛死我了！哎呀，哎哼，哎呀，快跑！小安，我的箭用完了。我也是。没箭了吧？怎么办？快跑啊！胖乎乎，我们追！还敢跟我们枪族小鸡作对？嘿嘿，嘿。笨蛋，当然要抓了，只要不放弃，一定能吃到鸡。小安，还有别的好玩的吗？有啊，咱们来个更酷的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那我们走喽！哇哈！我跑不动了，我也跑不动了。不行，不吃到鸡绝不罢休！胖乎乎，继续追！等等我呀！
马，啊，有了！给我追上精灵，冲啊！冲啊！树高高，怎么办呢？这蓝马都不动。哎，有了！马儿呀马儿，想认识他吗？那就要好好的听话。嘿嘿，搞定！瘦高高，你真是世界上最聪明的黄鼠狼。跑呼呼，我们现在就出发，给我追上精灵，冲啊！上啊！小鸡，别跑！办法对付他们，快跟我来！快点，快点啊！啊，金丁，前面是个死路，等一下，我们故意放慢速度停下来，让黄鼠狼栽下去。嗯，好的。跑不动了吧？那我们赶紧冲到他们前面去。停下来了，快快呀，驾驾！吼吼！哈哈哈哈哈哈！瘦高高找半天都没找到小鸡。那还不快去给我找啊！就是和你这个笨蛋在一起，我才老是抓不到鸡，气死我了！哎，瘦高高，等等我！嗯，哦耶！嗯，鸡丁，别伤心，这个很简单的，来，我教你。嗯，哦，是小鸡，还是让我们找到了？就是就是。树哥哥，我们现在要怎么办呢？他们现在在玩标枪，我们就和他们一起玩。鸡丁，仔细看好我的动作。好。啊，黄鼠狼。二位小鸡，这回你们可就跑不了了。你们就准备到我的肚子里来玩吧。啊，鸡丁，快跑！啊！还不过去给我追！啊，是是。还想跑？他们跑哪去了？等他们走了再出去。想骗我？直接吃烤鸡。哎快跑！树高高，我有种不祥的预感。乌鸦嘴。一丁，哼，看我怎么对付你！嘿嘿，你们完蛋了！他们终于走了。哦，出来了，那就老老实实的当我的烤鸡吧！怎么办？再见了，笨蛋们！炸弹呢？
怎么回事啊？啊，瘦高高！哎，怎么了？炸炸弹！我们又失败了。我什么时候才能吃到真正的鸡料理呀、啊？快快站起，望远镜，看着。想跑，我一定要抓到你。挺起胸，别再犹豫，在大草原上驾驶着轰炸机。睁开眼，这是哪里？正待在鲸鱼肚子里。通向哪儿啊？听鸡丁说，前面就是淮河了，那儿的景色美极了。小大鸡，我们加把劲儿，快点划过去。小鸡们，划那么快干什么呀？是黄鼠狼，划划划！这次做什么鸡的？先抓住鸡再说。小鸡们划得还真快，得想个办法追上去。嘿，有了！嗨，小鸡们，划这么久不累吗？歇歇吧。哎，小龙，他们真的停下来了。那我们也休息休息。小龙，这里的河道怎么变宽了？我知道了，我们已经到了淮河了。跑呼呼，机会来了，快去弄沉他们的船。嘿嘿，好嘞。小鸡们的自由行就要结束了。哎呦，这身行头很不错嘛。嘿嘿嘿，
亲爱的熊大鸡，饿了没有啊？我这儿可有新鲜的玉米棒哦。嗯，切，你以为我这儿没有吗？熊大鸡，我们还是走吧。哦，喂喂，别走啊，再聊会儿啊。哎呀，得追上去。哎，不对，船没动啊。可恶，胖乎乎不在，我划不动。不行，没什么能难得到我瘦高高，只有吃过鸡才是真正的黄鼠狼。 Come on， 我来了。那是妈呀，这一次让你们玩完。我扛我扛我扛扛扛我就不信扛不破你。总算上来了，可恶的小鸡，我不会放过你们的。来了。怎么这么倒霉呀？这次绝不让你们跑掉了。让你们玩完，总算追上了。前面那么多石头，我们过不去了，怎么办呢？师傅，有我在，不用担心。金正啊，燃烧吧！小龙，慢点！我们终于脱离险境了，熊大鸡！到我肚子里来玩怎么样啊？黄鼠狼！小龙，划划船呢，黄鼠狼来了！师傅，我们应该已经走很远了吧？应该吧。我们根本没动。再划，再划！怎么还没动啊？怎么回事？船被卡住了。熊大鸡，那么辛苦做什么？坐我们的船吧！小龙，快想办法呀！黄鼠狼过来了！可恶的黄鼠狼！等，有，吼！师傅，快抓住绳子！我跳过去了，你也赶紧跳过来！我不敢跳。熊大鸡，别乱动，我们马上就来了。豁出去了。等上对对，鸡屁股。黄鼠狼，小龙快爬呀，黄鼠狼在下面。不好，不能乱动呀，手指要断了。鸡屁股。真的要断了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
保护货，抓紧！放心吧，瘦高高，我没事。总算是捡回一条命。我胸大吉就是福大命大造化大，连绳子都帮我。哼，你们两个黄鼠狼都是沾了我胸大吉的光。胸大吉，你别得意。哼，我就得意了，你松开绳子来抓我呀。胸大吉。不好，绳子要断了。救命啊！我们要掉下去了！混蛋，吵什么吵啊？还不快过来！你拉我一把。小狗狗，你真厉害！等会儿小鸡从我们身边飘过的时候，一定要抓住他们。嗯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停，我去追。喂，小龙。小龙，小龙。师傅，我来了，快上来吧，师傅。好险呐，差点把我给淹到了。小龙，不知道基地。啊！前面！小鸡，终于等到你们了！黄鼠狼，赶紧往上溜达！想逃？胖乎乎，我们上！来了！你们逃不了了！我们完蛋了！是鸡丁，小龙、小大鸡，就是我！我太幸运了，又得救了！好了，我们要走了。不行，我们会回来的。快快站起望远镜，看着可别眨眼睛，热气就轰隆隆这么力，这是最冒险的party。想跑，我一定要抓到你。挺起胸，别再犹豫，在大草原上驾驶着轰炸机。睁开眼，这是哪里？正待在鲸鱼肚里。